当时我跟我男朋友已经订婚了啊，然后我想就是结婚的时候就是漂漂亮亮的啊，他对审美呢也偏高，然后呢也能接受这个，好吗？那我们就一起过来。小邓说，6年前他23岁，在杭州华山连天美医疗美容医院做了整容手术，包括眼睛、下巴、鼻子等部位的5个项目，共计花了14万多。后来鼻根假体突出，医院给他做了免费修复。这越做越不对劲了，是不是？这个鼻孔嘛，2个鼻孔不一样的啊，一个长的，一个横的啊，然后两边鼻翼大小也不一样。最重要的问题呢，就是我的这个左边的那个鼻孔啊，它有一块像骨头还是肉一样的啊，它凸出来了。就比如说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以前是不打呼噜的，可能跟这个鼻子堵了也有原因，打呼了然后越来越严重，这样长期以往呢，就订婚也黄了，就没有办法，然后就退婚了这样。小邓说，当时医生姓李，老是安慰他慢慢就好了，他就一直忍到现在。小邓表示，他没有那位医生的手机号码，因为换了手机，聊天记录也找不到了。我现在看来，他是以这种借口在拖延时间，在敷衍我，以至于我后期在联系他的时候，我发现他把我微信拉黑了。我现在诉求呢，就是退还我当时的手术费用，做鼻子大概4、5万吧，以及我的精神损失费。不在了，走多久了？具体走多久，我这边也不是很清楚。工作人员说，当时医生已经离职，客服部的负责人也休假在家。如果说手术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术后一般半年、1年左右就会慢慢的显现出来。现在过去7、8年了，如果说来说有问题，这个对吧？7、8年的时间，我们每个人的身体都在发生着不同的变化，身体的机能也都在改变，这个无从考究的。我们之间有这个正常的一个回访，但是他没有接这个电话，而且电话也没有办法接通。小邓提到，他来这家医院之前已经整过鼻子，但对形态不满意，才找到这里继续做手术。王主任发来了回访记录和来院记录，2014年7月份到今年5月份，小邓仅在2016年7月份来开过诊断证明，并没有提到鼻子问题。2017年11月，电话回访小邓，自称鼻子恢复还不错，之后电话要么是没有接，要么是空号。这个我也不知道你们会回访这个事情，因为现在广告电话特别多，我也不会有更换地址啊怎么样。如果说他需要复诊，那随时都可以来，对吧？关于退费这个事情的话，这个是不可能的啊。我们也是一个正规的医疗机构，他现在提出这样的一个诉求，可以通过一个法律程序来进行一个协商处理。小邓打算采取法律途径来维权。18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